我們都有這樣的經歷，在洗衣服時感到有點聲音，不注意聽還以為是什麼呢？其實這是洗衣機中某種零件磨損造成的。一、洗衣機洗衣時有異響怎麼回事？洗衣機洗衣時有異響的原因有很多，例如洗衣機進水管道堵塞、排水管道漏氣、電機損壞等，這些問題都會造成洗衣機洗滌時出現異響。一、為什麼會出現這樣的問題呢？二、如何解決這個問題呢？三、最好的解決辦法是什麼呢？第一，可以檢查一下洗衣機是否已經完全啟動了，如果沒有的話請立即關機。第二，查看下水管道有沒有漏現象。第三，看看是不是進水口的閥門沒有打開。第四，檢查一下電源電壓是不是正常。第五，檢查一下外盤門的關閉情況。二、為什麼會出現這樣的問題呢？隨住科技的不斷進步，洗衣機洗衣時有異響已經不是什麼新鮮事了。但是最近有很多人都在問，為什麼會出現這樣的問題呢？原因主要有以下幾點：一、產品材質不達標；二、使用方法不當；三、電機老化故障；四、水壓不足；五、洗衣機控制器上的電池干擾問題。如何解決這個問題呢？如果你經常使用洗衣機洗衣服，會遇到這樣的問題，有可能是洗衣機的零件磨損或者損壞了，導致機器出現故障。要解決這個問題，首先應該檢查一下洗衣機的皮帶和連接件是否已經鬆動、損壞或生鏽。另外，也可以嘗試更換新的驅動器來解決問題。此外，在安裝新的驅動器之前，請確保電源插頭已經插入插座中並開啟開關，以便進行徹底地檢查和測試。最後，當發現任何異常情況時，應及時聯繫製造商。如欲了解更多家電的維修問題和保養費用，歡迎你隨時聯絡維修快的專業團隊，只需致電31637725或 WhatsApp 60628576，便可查詢上門維修及報價服務。維修快的師傅均通過嚴謹認證，技術精湛而且享譽盛名。維修快團隊不但服務住宅屋苑的客戶，日常的足跡更遍各區的文娛場所、醫療機構、酒店食肆、中小學校及社區中心等地方。若想了解更多維修快的一站式服務，歡迎你臨本店的網站 https://3w.mothrborders.com。